街坊比較大，成功了再注意情節沒？注意啊！站起来，给大家看是谁啊？精彩！打了！哦，打喽！打喽！谁家的空调机吹下来了？8栋10楼1003的。你在哪个角度？哎呀，心太傻呀！我能送你回家吗？可能外面又下雨了。今天我很不开心，因为这么大的风，还要上班。